大家好，我是星辰王小沈，在我旁边也是一辆大众车，是在走颠簸路况的时候，感觉底盘有些松散。现在我们来检查一下，具体是哪里的问题。确实有一些矿亮。好，我们看到这个拉杆球头现在已经被磨损了，这个防尘套这里已经损坏，球头在里边非常旷。好，现在我们把新的给安装上去。这个底盘松散的时候啊，这个东西非常被人们忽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胶套，在走颠簸路况的时候，它最容易出现异响。现在这个胶套啊已经被严重磨损，现在我们把这个新的胶套安装上去。好，最后我们再做个岁数定位。通过我们的路试，这个异响已经消失。造成这个故障的主要原因是拉杆、球头和稳定杆这个胶套啊自然老化引起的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西瓜视频。